千岁太鼓团，台中南屯向心关怀据点，26位长辈学打太鼓，平均75岁，最高龄85岁。透过太鼓，不仅训练肌肉，还有延缓老化，另外也学习摇铃、沙铃等乐器，帮助据点的学员们生活得更多彩。鼓声响彻云霄，铿锵有力。向心社区关怀据点热闹非凡，这里隐藏了一支千岁太鼓团。刚开始人数也不多了，结果现在是爆满。我是有把舞蹈结合在太鼓，长辈他们在打鼓之前如果没有做暖身的话，对他们是有一点伤害，所以我尽量就是在打鼓之前我会让他们做一些运动。手握鼓棒，专注跟着老师的动作。向心社区太鼓团3年前设立，从10几人成长到现在的26人，平均年龄75岁，号称千岁太鼓团。节奏打击有助于刺激脑部，延缓老化，还能训练肌肉，再结合舞蹈，欢乐的氛围让长辈打出兴趣来，在地方小有名气，甚至受邀演出万和宫那个端午节在哪里的活动，也有我们的舞队去做绕街，还有在我们社区里面的这些那个会员大会的有舞台的部分呢，也都邀请他们。向心社区的音乐课不止打太鼓，还让长辈接触沙铃与七彩摇铃，搭配新年歌曲自创节奏超应景。这位最高龄的85岁陈爷爷一提到乐器就眼神发亮，他的动作会很灵活，回到家里又会和他们的儿子孙子大家一起共乐，学得大家都很高兴啊，因为可以减轻好多在家里让小孩子负担的事情啊。听到音乐就想跳起来。还有我们来这里，如果放假一个礼拜，我这心情就好像隔好久好久了。向心社区透过音乐活化长辈的脑力，也让他们走入社区，给他们展现自我的舞台，达成乐龄人生的目标。